大家好 ，Trisha， 欢迎收听安博足球快讯。澳洲职业联赛星期五傍晚继续有赛事，道奇士帕斯光辉会主场迎战墨尔本城。呢场赛事 M 直播会有现场直播噶。帕斯光辉近期喺联赛上嘅势头向上当中，金将要主场迎战上轮作客落败，而且今季整体作客竞争力不高嘅墨尔本城，帕斯光辉应该有望守住主场啦。咁虽然帕斯光辉今季整体系难言用出色两个字嚟去形容，但过去两轮联赛佢哋都系取得一胜一和不败，终结咗之前联赛三连败。虽然球队今季整体成绩唔算出色，但起码进攻上有保证。过去七轮联赛，帕斯光辉无论最终结果如何，每场进攻方面至少攻入两球。史提芬·哥拿夫斯基、阿米尼和大卫·威廉斯带领的攻击手表现不错，进攻就是他们的增胜法宝了。聚焦在最近三次交手墨尔本城的赛事上面，虽然帕斯光辉最终都是输了，但其中球队每场上半场都能够和墨尔本城打成平手。如果金将能够提升下半场的专注度，相信他们绝对有能力避免重蹈覆辙的。阵容方面，后卫马克比华士、中场马迪斯是因伤备战。墨尔本城和帕斯光辉一样，今季昆场至少能够攻入 1.79 球，其中詹美麦卡伦入7球，阿斯兰有4球，是球队主要得分手。但是上轮攻入全场唯一入球的是安道尼斯，所以墨尔本城其实都不算缺乏攻击点。就近况来讲，墨尔本城上次联赛作客是1-2不敌中岸水手，那场赛事之后球队头6轮联赛作客是取得3胜3负，得失球比是7-11，攻防两面存在一定的失衡问题。看到球队可能金将都有些埋下失利的伏笔。好在墨尔本城近年交手帕斯光辉都是赢波居多，最近6次交手墨尔本城取胜4场和1场输1场，目前处于对赛3连胜之中，合计是攻入10球。所以墨尔本城金将绝对有能力保住一分的。阵容方面，后卫苏巴恩和中场苏利文尼都是因伤缺阵。喜欢这条片的话，就记得给 like 和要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， 再 share 给你的朋友仔看。那我们下条片再见，拜拜。